这只熊我是非常喜欢的，本想自留的，但是那个粉丝喜欢，我就发给他了。看一下，这只熊是超级超级肉嘟嘟啊，超级胖乎乎啊，而且这个毛色非常漂亮，然后也比较温顺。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宠真吧，今天又要该发货了，你看这么多啊，看一下我们这边要发货的小鼠子，先找芝芝吧。看一下这只小鼠啊，非常漂亮啊，头上和身上是渐变淡淡的黄啊，非常漂亮。这是发给上海的，就是上回肉桂和杂银的那个粉丝啊，他又要了一只，这个叫什么呀？颜色我也说不来啊。放到我们的这个筐里啊，我们放了很多的食物啊，因为最近好像是怕物流有延迟啊，这里面的食物至少能让它撑一个星期的啊。下面是要发往浙江台州啊。看一下，一公一母，非常可爱。这边也同样是加了很多的食物啊，足够他们撑一个星期的啊。下面是发往长沙的一只鼠妹妹啊，看看，对，这是鼠妹妹啊。如果是公鼠的话，它后面有那个蛋蛋会鼓起来啊。这是一只母鼠。长沙的话，离我们这边非常近啊，估计明天就应该能到了。下面是发往福建的一只杂银，非常灵活，哎，抓住。这是一只鼠弟弟啊，杂银弟弟啊，还有一只白色的。白色的是一只鼠妹妹啊，一公一母。同样放了非常多的食物啊，够他们撑一个星期左右了。下面是一只发往安徽宿州的虎纹呢，非常的灵活，抓得好好费劲啊。看一下，非常可爱。你看，同样放了很多的食物啊。下面是一只奶牛长毛熊，奶牛长毛熊，这是一只公的，鼠弟弟啊。一只奶牛，还有一只奶咖，咖啡色的，非常可爱啊！这是要发往安徽六安的，安徽六安粉丝要的。好了，盖上盖子。下面是最后一只啊，黑熊啊，看看。真的有点像那个真正的熊啊，这个脸，小黑熊。好吧，盖上盖子啊。有一个粉丝啊，要了我们家的大熊啊，这是一只巨大的白熊，体格非常健壮啊，平时撸的比较少啊，所以有点生猛啊，非常强壮的一个小伙子啊。今天就要去新家了，因为熊类啊非常喜欢啃笼子啊。我之前发往北京的淘了2只啊，然后这回我得小心了，特地给他们加了这个护照啊。它这个运输筐是有点缺陷啊，你看这个熊啃这里的话，然后就可以慢慢的啃出一个圆洞了啊。它如果是一整面平的，它就不好啃。然后这个木框条的话，可以刚好可以包裹这个边儿啊，它已经钻进去了啊。然后盖上盖子，这样的话就不容易被咬啊。下面是一只要发往安徽宿州的，这只是浣熊色的短毛熊啊，
这只熊我是非常喜欢的，本想自留的，但是那个粉丝喜欢，我就发给他了。看一下，这只熊是超级肉嘟嘟啊，超级胖乎乎啊，而且这个毛色非常漂亮，然后也比较温顺。看一下，它们是液体动物，你看我这么一压，它就变成一个饼了啊。这么抓的话是胖乎乎的一个球形啊。它们真的身上超级柔软，这个棉花一样，你看，超可爱，超萌啊！这只我是好不舍得，我好喜欢它，超可爱。像不像那个小浣熊？很像小浣熊啊，超可爱的一只啊，太喜欢它了。哎，今天就把它发走了，肉嘟嘟的小家伙。同样给这只也加装了这个防咬装置啊，防止在路上逃跑啊。再来看一眼啊，小胖小胖墩真的太可爱了。好吧，装箱。去新主人家了，发往安徽宿州啊。最后福建还有粉丝是要了我们花枝鼠啊，花枝鼠现在有3个月了，有点大了。还有一只，哎呀，要了是一公一母啊。这一对是要发往四川的啊，四川的粉丝，两只妹妹啊。这边就是今天下午要去发货的箱子啊。行吧，今天视频就先到这里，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